沾石上的色水，甜如蜜。山湾水圳甲吊桥，沿路景色对了游。搁一摆行脚到，甲沾石上船到小渡头。那落溪水声伫四季中毋捌停歇，太雅卓别的圣灵化育出春英的娇容。桃仔李仔满山伫烧炭，遮人面无较标致。油桐花装水水，片山伫落雪。绣球花蕊毋愿淋湿，沿路结出五彩色。踏着轻快脚步，摇棒摇来海去，摇出欢喜。远远的山顶，粉红啊点点伫头树。当我的山色甲小米酒的香气，对风豆豆啊吹，吹烫过百年加冬的老地骨，游园甲早前同款涌动。水楼底苦花啊，轻声细碎的西徛话。石楼美大蒙雾中今年的罗曼树。我本身是基隆人啊，较挖海，所以讲我对山较有一款的依恋，较喜欢去山顶行山。去漳州乡去过足侪摆，因为伊沿路的色水非常的特别，尤其是山色。这个所在啊，过岛了后。然后几年冬天啦，过头了后，伊就会搭一个蒙雾。哦，那搭这蒙雾对我来讲，是感觉是款足浪漫的代志啦。迄、那个当地，伊是原住民，咱泰雅族民的一个真大的区域啦。我受过当地遮个原住民的招待，因是足朴实啊，足热情的。因的迄款感情的展现出来，是甲遮个老高同款。是很清气，很热情，因为山色的关系，甲这个蒙雾的浪漫，我特别拢沿水沟行，所以我会感觉讲，我来这个所在，就等于甲这座山谈一摆恋爱。文学地景，看见新竹乡村之美。